音效卡啊，我们或横向的测试，好，不同的手机音效卡看它的表现情况如何。那第一个登场的是我们的深蓝波霸，啊，也可以看到。那我们在这边使用专业模式，啊，那现在呢，我们的麦克风量大概80%，监听的话大概50%，啊，那使用麦克风是 UP890，那使用的这个歌曲这个 APP 是这个欢歌 APP， 啊，APP。那我们把这个设施都装好之后，我们用 FB 侧录啊，那我们可以感觉到它的声音现在是这样。那我把这个伴奏开大声，啊，开大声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。害怕的找，陪你起步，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，一边在寻找。明天你好，声音多渺小，给你希望。勇敢是什么？好，这个就是深蓝波霸啊。那我们现在把它暂停，我们先来测另外一个那个音效卡。那现在呢，我们选用的是网红3号啊，网红3号，那可以感觉到啊，它的特效是这样子。谢谢。大哥大哥。好，那我们的监听呢也不用开太大，我们监听开一样跟深蓝波霸一样，开50%就可以了。那话筒的话，我们也是开80%就可以了，啊，80%就可以了，啊。那混响的话，我们现在是把它也是开80%，啊，用流行。那我们现在一样播这个用这个 APP 哈，天籁 K APP 来播。那我们一样把这个音量打开播放，好吧，音量开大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声音进来了哈。那我们要一样用 UP890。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，越害怕得到。每一次哭，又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，一边在寻找。明天你好，声音多渺小，给你希望。勇敢是什么？好，这个是网红3号，网红3号的声音啊，网红3号的声音，它是2代的啊。好。2代啊，那我们这个回音把它开到大概8-9成啊，那这个用磁性，那我们一样啊，用这个欢歌天籁 K 歌啊，我们唱唱看。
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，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，害怕得到，每次我的奔跑，一边失去，一边在寻找，明天你好，身影多渺小，却提醒我，勇敢是什么？好，这是2号2代。好，那这样子我们就测试这3个音效，大家可以感觉一下啊，包括深蓝波霸2代电音版，网红2号2代跟网红3号2代。好，谢谢大家。